悉的一位老乡长，是我们的陈定南县长。他在担任法务部长的时候，就有强调保障人权的相关法案，尤其是同志的人权议题。他在当时就提出非常非常有想法的一个法律草案，所以我们现在在宜兰也必须要让更多人知道这样子的议题。宜兰敬友善，宜兰敬友善，游行有你办，游行有你办，尊重性平，尊重性平，尊重性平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。现在呢，走的路程大约走了2/3，等一下我还有1/3的道路，请大家，我知道今天非常热，大家把所有的旗帜、所有的力气，告诉我们，告诉宜兰的朋友们，告诉他们我们想要表达的故事以及表达的想法。宜兰敬友善，宜兰敬友善，游行有你办，游行有你办。落实性平法，落实性平法，增设性别课程，增设性别课程，关心同志权益，关心同志权益，反对互加共同，反对互加共同，创造友善宜兰，创造友善宜兰。在我们游行队伍的路线上，有许多的店家，大家可以举起手上的彩虹旗，跟他们挥挥手。我们希望性别的议题、彩虹的意象，都能深根在宜兰的每一个地方。彩虹深根在宜兰，彩虹深根在宜兰，性别平权再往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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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有一个有
游行出来，所以我们希望以后彰化也可以做到这样的程度。如果我说彰化之后有活动，你们会来吗？会。哎，等一下，我会记脸，我会记脸哦。如果没来，你就死定了。哎，没有啦，开玩笑的。然后，哎，我自己要讲一点我个人的东西。我自己本身有在发财红布条，这是我自己私人募资，然后自己已经发了两三年的东西。如果你也有需要这条布条，让它代替我们发的话，就欢迎来找我索取。你要知道，就像现在你在此刻一样，不管你有多么低潮、多么难过，在职场上被霸凌，在学校上被霸凌都没有关系，因为你要知道，现在在你身旁存在的人是真真切切的存在的，不是只有你一个人在努力的打拼，我们都陪着你，不要觉得自己都是一个人，至少我会陪你。如果你有需要，欢迎来找我拿彩虹布条。谢谢，谢谢你们今天来一人，谢谢。现在我们周围有许多宜兰的朋友们，我们告诉他们我们是谁。大家好，我们是宜兰骄傲大游行。今天我们是第一次走上宜兰街头，为了让宜兰乡亲让大家更认识同志，更知道多元性别及性少数，并且呼吁落实现在的性别平等教育，让宜兰成为更友善的城市。宜兰尽友善，宜兰尽友善，游行有你办，游行有你办。